八股变的四种变法。第一种变法，取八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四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第二种变法，取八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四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边中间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边中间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边中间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边中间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第三种变法，取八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四根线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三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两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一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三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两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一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第四种变法，取八根线，分成左右两边各四根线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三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右边红线从下方绕到左边，搭左下一根白线回到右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三根红线回到左边，最左边白线从下方绕到右边，搭右下一根红线回到左边，一直重复这样的变法。